公司第2台，刷落来请收看咱的新闻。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1月7日公司第2台下晡新闻，我是陈淑君，咱先来看今仔有什么新闻重点。立法院昨3读通过修正警察人员人事条例，提悬警消退休所得替代率，那边后一阵要恢复公告年金。自助餐厅险险性意念传出19个消费者通报食物中毒，出现走饱要吐的症状，卫生局已经要求停业。歌手邱军涉嫌塞车弄死白班的客运车司机，佮做一走，继续去抢跨年演唱会，昨红收押禁见咯。来看立法院昨3读通过警察人员人事条例修正案，未来警察、消防佮海巡退休所得替代率相关是80%。8成的退休基层的警察月退休金额会当领到74544块，比政府部会处长更较济。那北党团是强调讲，警消是高危险的职业，所以增加对基层警消的保障。民进党团是批评讲，这款修法会让退休基金真紧就用了，嘛会造成世代无公平。因表示讲，这款的修法已经违宪了，民进党团会来提出释宪。立法院会初次伫国民党团、民众党团共同提案，有人数优势表决3读通过警察人员人事条例修正案，加包含警察、消防、海华巡防、移民甲空中勤务总队人员的每个月退休所得，伊的替代率应该照退休人员审定的退休年资，任期满15年的替代率是43.25%，上悬增加到36年是80%。向全台湾辛苦基层的警消致上我们最高的敬意，就是要照顾退休的警消、移民、海巡、空勤等相关人员，更是要保障现职的人员。警察人员人事条例只是反年改的前菜，不公不义回来了，世代不正义也回来了。民进党团认为修法明显违宪，提出附带决议，注定无应该自请总统公布。不过，若被搁再联合反决附带决议，只是立党团总调郭建明表态一定会提释宪。基层警察虽然对修法真赞成，不过认为应该爱搁较集中伫现职警察的工作权益，提高现职人员的薪资啊，或者是说尽可能让我们的劳务跟薪资对等，然后要减少那个黑班跟加班费不给付，这才是有效处理现职人员的问题。根据专属报告算，修法了后，公务人员退伍基金会增加给付668亿，国家本来年改节省经费加入来差不多减少1093亿，财务报告恐惊增加到1761亿，退伍基金可能提早伫2049年就破产。民间团体嘛伫立法院外表达反对的立场。我们非常充分了解警察的辛苦，但是我们坚决反对不合理调高所得替代率高达80%，让我们退抚基金加速破产。专属部长施连杰7日嘛表示，修法了后，基层警察月退所得恐惊达到74544块，甚至比部会常务处长较悬，创造差不多所有文官都无法度接受的级数，嘛破坏退伍制度的平等原则。记者综合报道。立法院昨3读通过修正警察人员人事条例哦，未来警消海巡退休的所得替代率上悬是80%。国民党的立委即马嘛准备要甲蔡英文执政的时推动的公务员年金特当台检的制度来台独。当初反年金改革公务人员协会是真不满讲，即马只提悬警消的月退，甚至哦警消可以当领甲比蔡政府改革进程更领较济，互公教人员感觉讲因家己是改革上大的受害者。立法院初次3读通过修正警察人员人事条例修正案，未来警消海巡等人员退休所得替代率上悬80%。未少军公教退休族群也咧关心，关系军公教年金停刊案的公务人员退休资遣附属法修正草案是不是处理？政府3年的中央施政的余处有1兆0770亿元，终身为国家贡献的人
却不能好好的安养终老，这是一个什么样的一个政府？那未来包括公务员以及教师等等，我们一步一步的来进行。对那边可能进一步推动军公教退休警员已经停刊案件，例行这期警察警员人数条例修法只是翻译该法案的精彩，更较大规模扩大到公教修法会开始滚价。除了警消，下一个扩大所有的公教，来提高退休的所得替代率，这个蓝营绝对会持续的食髓知味，持续的违宪下去，只是为了他们的政治利益，讨好特定的族群。公务警员协会是表示，警消也是公务警员的一部分。单独有关警消议题，会互非警消公务警员感觉相对不下干假轻。其实公务人员里面也有很多具有围绕性的，比如说我们这个森林的巡山员、水利的这个巡水员、警消人员的这个退休案通过，我们固然乐见其成，但对于非警消的广大的这些具有围绕性工作的这些公务人员来讲，一个相对的这种剥夺感就更为深厚。高世兰也进一步指出，公务人员退休资遣附属法修正草案目前在立法院司法法制委员会，呼吁政府支持停刊替代率的法案，唔通让公务人员甲警消人员相差遐尼济。公视新闻采访报道。立法院已经三读通过宪法诉讼法修正案，行政院嘛已经提出合议。国民党的立法院党团今仔是表示讲，这礼拜五会积极来处理宪诉法的合议案，要邀请行政院长邓英泰来报告。民进党是呼吁那被立委莫阁封杀宪法法庭，应该马上把宪法和人民的救济权还给民众，莫阁阻挡行政院的合议。行政院伫初二针对立法院最近三读修正通过宪法诉讼法部分条文提出合议，按算伫这礼拜五要交予立法院专议委员会审查。民进党呼吁那被重新审议修法是毋是合理，唔通互宪法法庭无法度运作，侵害人民的诉讼权。半数的大法官现在因届期任满，所以现在我们的宪法法庭是只有8位大法官，所以按照这个蓝白新法宪法诉讼法的运作，未来宪法法庭非常有可能被瘫痪，无法去进行评议，也无法去进行违宪的审查，来守护人民的权益。宪法法庭没有被瘫痪啊，他只要赖清德总统赶快提出合适的人选，就是所谓专业的、有独立性的，不要只有一直在提这个绿油油。我相信台湾民众党跟国民党都会过这个人选啊，很快的大法官的人选，新的人选就可以产生，马上就可以开会了。面对着合议案的审查，是不是要邀请行政院长列席？调下意见无同。民进党希望那被无信任内阁的团队会当发动倒戈，所以总统解散国会和国会全面解散。那如果有一个全新的民意来运作，我想国人最不想看到的就是这1年多来蓝白在国会造成的乱象。民进党开口闭口一直要倒戈，他这么不喜欢卓荣泰，他们可以提倒戈啊。也看到了很多的公民团体已经对于国民党的立委来发起了罢免的联署。国民党面对民众的罢免，相当遗憾的，完全不思自我的检讨。柯建铭已经讲要全部罢免国民党41席的立委。民进团体结合民进党，整个在做这个事情，我们倾向于就以暴制暴嘛，以霸制霸嘛，对不对？不能够说这个老是被欺负啊。而民进党立法院党团总召关建民发出相罢免，这马团讲那兄也被反击，罢免38席可惜的另外的立委，也将会成立罢免总指挥部。不过，国民党团总召卜群基否认，表示无打算要对任何民进党的立委提罢免。公视新闻采访报道。再来看新北市三重埔的建案，造成厝边的厝倒去哦，这马又个传出讲附近冒厝起气，后民众是真烦恼。虽然土木技术工会是表示讲目前的状况算是真稳定，也毋过昨暗晡又个撤离2栋10户的居民。出动土地雷达伫咧厝内面检查，惊讲主体无安全，因为大户等于厝摕物件，发现厝损害情形敢若更加严重。本来要让我们6点进去拿衣服嘛，那我们门打不开，因为隔壁那个倒下去的时候，那个怪手有没有
就敲到我们那个墙壁，把我们打一个洞，好大一个洞。大门无法度开开，大河被所在迄当阵也未火架出来5只鸟窜出来，好佳在动保团体斗3工，顺利伫咧吹背早起，把全部的鸟拢救出来。在处理后面的那一些碎片的时候，发现那个地好像有点不稳固，然后有立即性的危险，就要撤除我们的196号，跟190号之一。总共有差不多15户这样子。新北市三重埔6年过，一个建筑工地伫咧挖地基时阵传出工案的事故。即马工程车继续施工，已经把2边的树拆掉，不过垂直下道又搁扩大疏散的范围。根据区公所的资料，目前总共是79户190人。他们说那个白色的洞还在评估测量，说要怎么拆掉？就是希望他赶快安全把它拆掉，我很怕它往我那边倒。我们内心也是会担心，但是我们每个住户都想要赶快回去，因为有的要上课、上学，有的要上班，我们生活都受到很大影响。甲安坏的工地只敢过一条巷仔，大河被暂时安置，生活正不方便，希望会当较早转去。不过若继续大，伊阁会担心。只是民众当时当转去，医院也无时间表。整栋建筑物是一个倾斜度是完全稳定的状态，所以没有到讨论到说需要去做拆除的工作。官方也继续抢灾抢险，不过即马又有附近的民众通讲厝也厝歪去。新北市土木技术工会回应讲，经过检测，厝歪情形即马拢正稳定。公视新闻采访报道。桃园市的桃园区中正路外立行路口，今仔透早涂骹出现一个坑，佮清烟，警消是随到现场去处理，因为伫上班时间嘛造成附近大塞车。监视器清楚翕车路破一个坑，佮清楚存出来白烟，毋过无看到有火。代志就发生在桃园区中正路接近立行路口，侧边透早地面出现差不多90公分宽、深度140公分的洞，佮清楚大量白烟。有民众烦恼低温地下施工会影响主体安全。从他们捷运地底下施工后，就会时常会听到有点像地鸣的声音，然后也会有震动，造成很多民众交通上有一些不便利还有会担心这个捷运的安全。其实桃园捷运工地周边出现天坑也并非第一次，早在2023年12月就曾经出现过天坑，当时连夜灌浆抢修。现场透早就灌浆补坑，但南孔定期了后，车路恢复通行。议员表示，经过查询，确认影片当中涂骹喷出的烟雾是这份工程局施工时暂顿期高温造成的。目前天气等回冷，认为可能跟这份工地施工无细致有关系。道路呢，我们已经初步的做一个填平的动作了，那已经将坑洞填平至地表。好，那这个至于原因的部分呢，必须要在更多的时间来了解。针对施工无细致的质疑，谢强强回应，这份崩坑伫下骹8公尺来施工，地表坑洞干呢深1.4公尺，发生原因较亲像一般地下千层管线破损造成，初步排除是浅顿施工地数，详细原因要等交通恢复了后详细查明。公视新闻采访报道。真出名的在地者食甲饱的自助餐厅，险险的信义店传出食物中毒，有民众出现走白想要吐，有19个人通报。台北市卫生局已经的调查了，嘛要求停业。集团嘛声明强调讲，会来配合调查，厘清原因。顶级的羊排伫咧铁棒顶头增加恰，享平集团旗下正到饱的品牌享，伫台北市信义店对46楼看落去风景正水，煞出现敢若人客食物中毒的情形。这么多好食的料理，互人看到就爱食，不过有人食了煞身体无爽快。有网友伫社群平台问讲，敢无人伫咧1月初5食蜜蜂信义享，过当天出现食物中毒的情形，胃寒、想要吐、头晕、头痛、发烧。腹肚痛阁闹，无想到讲有其他人回复讲，甲朋友3个人中昼食煞了就吐阁闹，而且哪7组人。卫生局今日接获医院通报，有民众9人于1月5日至知名自助餐信义店用餐后，于1月6日起
陆续发生恶心、呕吐、腹痛、腹泻等疑似食品中毒症状，并至医院就医。网络顶真侪人伫咧讨论，台北市卫生局接到报案也派人到现场稽查，因为通报人数超过6个人，卫生局已经要求香信义店停业。稽查了后也发现，冰箱的食材无冚挂，壁无清气，要求催查进行改善。卫生局今日前往稽查，查获冰箱食材未覆盖及部分墙面不洁，责令于1月10日前改善完成。其届复查如仍不符合规定，将以违反食品安全卫生管理法第8条及第44条，处6万到2亿元罚锾。养病集团表示，伫找接到人客通报，找5伫香信义店食饭了身体无爽快，已经调查代志可能的原因，并且是改善卫生局所提点的事项，同时进行人客关怀甲联络。并且自初7暗到初8中昼进行自主查核加全面性清洁消毒的作业。不过，互人客讲，因拢有食到干贝、沙西米加青鱼，因为这款干贝实在拢已经无啊，怎么伫咧等环境检体结果，上紧伫1-2礼拜了就会出。公司新闻综合报道。歌手区军涉嫌赛车弄死排班的客停车司机阁无停车做伊走，继续去抢跨年演唱会，昨晚互检方约谈，嘛互法院裁定收押禁见。有什么话想跟家属说吗？你小心。好，来小心。要不要道歉？要不要道歉？对记者的问题拢无回答。歌手区军涉嫌伫去年12月27透早开车冲撞2位计程车司机了逃走。其中姓李的查甫人，伫今年1月初3，伤势严重不幸死亡。贵人地检署检察官昨日到传唤区军到庭应讯了，认为伊有逃亡串灭证之余，向贵人地方法院申请羁押禁见。经检察官讯问后，认邱某涉犯刑法肇事致人死伤而逃逸罪、刑法过失致死罪，其所涉犯罪嫌疑重大，且有逃亡、勾串证人及灭证之余。向法院申请羁押禁见。贵人第二伫昨暗9点开庭，法官认为区军的手机也无经过所谓海环，依然有被远端操控删除内容的可能，无法度用拒保来防止。裁定收押禁见2个月，区军将会伫咧看守所过年，暗时被带去哩警备车送去贵人看守所。区军的老母伫初7点网络顶发文道歉，并且讲代志发生迄当阵有去关心对方，不过对方拢袂记认。因那死亡的姓李的司机因家属表示，区军是成年人，就要家己面对，伊家己拢无来插，天理不容。区军的经纪公司初7暗发声明，讲区军对公司安看这件代志，继续登台表演，已经违反合约，会甲律师抑个其他合约方研究甲区军解约。公司新闻综合报道。已经关起的环球2档外新竹7日棒球场，目前确定讲未赴今年4月中职开赛。立法院国民党团今仔嘛开记者会，质疑讲2022年的10月，监察院就已经立案调查这案咯，到达阁无结果。因批评讲监察院、廉政署各检调拢会拍假球。我们的检调在哪里？我们的监察院在哪里？我们的廉政署又在哪里？从法院判居家要做这件事情300多天了，目前一个报告都没有。那在这边当然希望呼吁我们的台湾省结构技师工会，不要畏惧任何的压力，不要畏惧来自于厂商的胁迫，希望他们能够出示紧速的出示专业又负责任的报告，来给我们新竹市民一个真相。那也质疑监察院等单位是沿线调查。监察委员陈景俊接受媒体的新闻的时表示讲，因为新竹地检署一定嘅侦办咯，监察院冇继续在调查，所以即马嘛等地检署的调查结果。认为国民党的委员恐惊是有误会。解看中共最近的股票一直落，公司嘛不了钱。工会进前抗议讲，经济部又搁要求中共成立一个立电的平台代替电，公司恐惊会继续了钱。经济部长郭志辉今仔日立法院时表示讲，经济部无强迫中共参加哦，认为是中共甲高层甲工会无好好沟通。伊嘛保证讲代替电未了钱。部长阁讲，若中共无法度甲工会沟通，随时拢会当退出平台。经济部为着解决绿电的需求，主导中共成立反外国绿电平台代替电，引起中共内部反弹。工会甚至上北抗议，着惊代替电敢会阁加做绿能的钱坑。中共的财务状况也加做立委关注的重点。
台制电会不会在政策压力之下被迫高价买绿电，然后低价卖出，造成亏损？不可能。确定？不可能。我甚至于我们可以大家签一个 MOU， 如果他买不到，不要来找我们。你讲的话要能够落实哦。中钢如果没有办法跟他的这个国会的跟他这个工会的同仁做充分的沟通，那么他随时可以退出这个平台。李伟指出，在惊台积电的未来可能会关价买、刷俗价卖绿电，造成亏损。员工甲工会是真烦恼。近期中共的股价更加是对进前的二头，直接落到一字头。经济部长郭志辉除了保证袂搁再亏损，强调是中共无和工会做好沟通，话声讲中共的经营改善爱甲工会沟通，而且佫讲若准是家己一定会投资台积电。另外，针对台电半保预算卡条例，台电亏损的状况恐惊搁再扩大。经济部长郭志辉做出回应：如果没有拨补这个钱，当然在财务的这个调控上面我们必须要去借钱嘛所以这个财务大概不会太好看。经济部长郭志辉表示，若准台电无得到半保，财务可能袂上好看。为着协助台电的财务，今年会搁再编1000亿的预算，予台电来去补民生的电钱起无够的3成的亏损。公司新闻采访报道。立法院昨三读通过壮世代政策和产业发展促进法律，要鼓励55岁以上有工作能力甲意愿者继续参加劳动市场。劳动部嘛强调讲，目前已经有中高龄就业的促进法，嘛会继续来推动退休了后搁再就业等等的政策，提高劳动参与率。台湾进入超高龄社会，面对中高龄人口一直增加，立法院三读通过壮世代政策甲产业发展促进法。因为台湾的中高龄劳动参与率甲日本、韩国比起来，50岁以上劳动参与率拢是比日本、韩国较低。尤其65岁以上劳动参与率刚拿9.9%，是比日韩少真侪。延缓退休会是一个趋势，不只是65岁以上的届龄退休还包含40几岁、50几岁是年资满的自愿退休。那退休之后鼓励再就业。因为目前已经有中高龄就业的促进法，劳动部强调讲会继续推动退休了后搁再就业、延迟退休的政策，提高劳动参与率。他社会历练够，而且年纪也都达到一个程度了所以他的这个稳定性也高。55岁其实到70岁，目前都还很健康。像这种比较技术含量比较高的白领的这种高阶工作，可以这个延后他们退休的一个年纪的话，可以聘为一些这个顾问职。企业甲人力银行是对壮世代搁再就业能力拢真肯定，认为因的技术好、稳定性较悬。任何促进中高龄或任何的这样的一个族群劳动参与力的这个政策，都是政府在政策上应该去做的。我可能是在公司里面当一个主管，那我退休再进来的时候，可能找不到一个这样的好的工作，要被迫找一个比较差的工作。一个劳动者如果他想继续工作，就应该让他继续留在原有的职场继续工作。对壮世代的就业促进法通过，目前中高龄退休了后，真侪拢是做部分工时，或者是低薪的服务业。或者认为讲，其实这是真浪费人才，真无彩。建议政府会当有相关的政策，让这寡优质的人才会当重新回去原地领域，继续发挥专长。公司新闻采访报道。来看台电一年一届的技能竞赛今仔早起伫高雄的训练中心举行，这届有袂少女性员工参加。台电嘛表示讲，今年佫会招考上千的员工，起薪会调悬到39000块。在医药顶悬模拟甲电缆接头，已经举办超过50年的台电机能竞赛，初八透早伫高雄训练中心起鼓，拢总有1200个员工参加。为马祖来小主巡是配电地下电缆竞赛项目当中2个查某参赛者之一，嘛是全场上少年的选手，敢若19岁。一开始有一点惧高啊之类的，然后后来就是慢慢克服。最快的挑战就是像是说，电缆那时候就是锯断了，因为我手比较没有力嘛。
所以就是那时候也是练蛮久了。那时候就是靠一些技巧啊之类的。董事长陈文生亲身到现场体验，台电因为退休欠人，今年大规模招人才，打算要招1084个员工，薪水3万9起跳。其中配电线路为号类的名额上济，要招489个人。有一个英文老师转到来台电的员工表示讲，台电的工课比一般的民营公司更加稳定，有吸引力。现在跟外面的私人公司比起来，其实是蛮好的，对啊，所以如果想要挑战自己，然后做点不一样的，其实可以尝试看看。未来会配合这个 VR 的这个我们小的穿戴式的，能够提醒同仁我在做这一项的时候，我必须要注意哪一些，那这样就会避免同仁的出错。工作人员徛伫高公尺悬的电条顶悬，下骹的篮球绳啊，做伙完成抢修的模拟。台电的工课牵连全台湾的供电，台电逐年拢会针对各项电路配置、维修状况进行模拟竞赛，毋但累积实战的经验，加强工案，嘛精进精悬的技术，加强供电的稳定性。公司新闻综合报道。国际新闻来看，西藏昨发生规模7.1的大地震，目前知影造成120来人死亡，188人受伤，有清华洞的厝受到损害。救援人员阁继续在搜救。流亡印度的西藏的精神领袖达赖喇嘛嘛发表声明，为失去性命的人来祈祷。目前有警用圣母峰的观光区嘛已经拢先关起来了。地震灾区听到受伤的人哀嚎声，救援人员甲被逮捕的人搬出来。掩过人被救出来时阵已经无心跳。往生者的家属哭甲真伤心。西藏的定力关伫初7早起发生规模7.1的强烈地震，造成重大死伤，上千栋厝损害倒去，真侪人被逮捕。有一间超市的头家讲，这真侪厝拢是用土贴的，无法度挡地震。当局进行救援，伫尾暗的时阵，温度降到-8度，愈暗的愈冷，会到-16度。做好帐篷搭建，热食供应。当地一间旅馆一位大客被油气料水冲到厝外，伊讲西藏最近经历过几落变小规模的地震，所以一开始油，伊随知影是啥物情形。西藏流亡政府伫即天指责中国开发天然资源，包括采矿，抑搁伫青藏高原区世界上上大水坝，和灾害影响扩大。When you dig the natural habitat, you will have more and more disaster that are all made by man, the Chinese wrong policy. 灾区即马无水无电，地震发生了几点钟久内，各发生40几遍地震尾。流亡印度的西藏精神领袖达赖喇嘛也发声明，为失去性命的人祈祷，也希望所有受伤的人会让量早恢复。公司新闻吴文玲编辑。美国洛杉矶宣布进入紧急状态，位于郊区的高级社区太平洋断崖山区的火药因为风正透，火阁继续在炭，已经有超过3万人撤离，13000栋的厝是真危险。画面当中会当真清楚看到山区有真侪大的大火烧甲真旺，高烟是冲向天边。这是洛杉矶高级社区太平洋断崖的火灾长咧炭，并且渐渐挖进附近的徛街甲建筑物。有真侪住户摕水管一直咧抢，另外有真侪住户要驶车离开，又搁拄着来救火消防车，造成大塞车，互现场看起来更加紧张。这个居民一路一直咧问，就惊有人出代志。一位住户表示，5分钟进前看到山头另外一边出现火势，感觉无啥可能会烧过来。不过真紧就看到火焰对山头吹落来，家己社区的空中，大家拢清清公公，赶紧转去厝内收物件。We are not out of danger. The National Weather Service has predicted that the winds are going to pick up and get worse. We're going to have the most significant wind event between 10 p.m. this evening and 5 a.m. tomorrow morning. 洛杉矶当局宣布紧急状态，数万人获下令撤离，超过1万栋的建筑受到威胁。Many structures already destroyed, and the fact that people were still not evacuated. 这场火灾初7伫太平洋断崖社区烧起来，大火短短几点钟内就对面积8公顷烧到超过510公顷。这个社区就伫圣塔蒙尼加山尾甲太平洋之间，真侪好莱坞的名人，佮有正常家己的头人拢住伫遮。出名影集6人行已经过身的演员马修·派瑞，在生时阵也住伫遮。高速新闻吴文玲编译。
来看面册母公司 Meta 宣布讲要取消面册 IG 和 Threads 等平台的第三方查证机制，用户会当家己来注明讲可能有假信息的发文。这篇中萨克伯格是指出讲，因为第三方查证机制有上侪政治偏见，影响到用户的信任，嘛危害到言论自由。也毋过外界是质疑讲，这是 Meta 在向美国的新总统川普表示友善的做法。 There's been widespread debate about potential harms from online content. Governments and legacy media have pushed to censor more and more. A lot of this is clearly political, but there's also a lot of legitimately bad stuff out there. Drugs, terrorism, child exploitation. These are things that we take very seriously, and I want to make sure that we handle responsibly. Meta 执行长萨克伯格透过影片宣布 ，Meta 下架社群平台内容审查新政策，未来采取甲 X 平台同款的做法，取消第三方事实查核机制，该由社群甲用户家己标注可能有假信息、甲错误信息的大文。新措施会为美国地区开始做。萨克伯格表示，这互用户收到过去被过滤的内容，保障是言论自由，因为第三方查核已经有参详过侪政治偏见。 The recent elections also feel like a cultural tipping point towards once again prioritizing speech. So we're going to get back to our roots and focus on reducing mistakes, simplifying our policies, and restoring free expression on our platforms. 专家指出，取消第三方审查有好有歹，算也是社群生态一定的演变。 Misinformation is rampant on platforms, and what I worry about is that by taking away fact-checking, we're going to see more regulatory pushes from outside of the U.S. That's not necessarily a good thing. We want fact-checking as a response to misinformation rather than state censorship. 萨克伯格也宣布简化平台内容政策，绑定移民甲性别等特定议题限制，同时也甲川普政府合作对抗各国对美国科技公司的审查行动。萨克伯格最近一直向川普示好，外界分析这是 Meta 靠向川普的做法。Meta 下平台目前有30亿个用户，新政策未来可能扩展到美国以外的所在，可能对全球的数位内容管理政策有重大影响。公司新闻电小分朋友。过来消息来看，本土小齿科医师联盟今仔开记者会，因指控讲国内有一对这个家弟弟哦，因伫捷克读齿科系，因为拄着疫情，就无得转去捷克，因就伫厝邻的齿科病院在实习。联盟是指讲科宣部嘛伫审查会议放人过关。他没有办法回捷克，他怎么实习？他在台湾实习，在台湾的哪里实习？ 在爸爸自己开的医院里面实习。那医学生呢，他要去各个不同的科别，好，要有老师等级的主治医师，这个都是要经过认证的哈。对病床还有训练的数目都是需要的严格的要求。但是呢，这一对姐弟哈，在这个台湾只有20床病床，他爸爸自己开的医院里面，他就实习完成。 卫生福利部指出，讲国外毕业的医学系学生毕业了后，就爱返来台湾，嘛爱伫台湾完整实习一档。针对国外医学系学历的审查哦，其实是由科宣部在负责。再看2017年有一定注 HPV 疫苗产生副作用的查某囡仔，因的家长提出诉讼。去年最高行政法院是判其中的3案胜诉，要求卫生福利部就爱重新来审议。 疾管署的副署长罗一军是指出讲，因会阁来组成审议小组，重新来鉴定。也毋过有妇女团体是呼吁政府应该嘛爱重视受害者的身心状况，来放任疫苗的有害救济。这17年来，台湾女人连续接到将近40件疼查囡仔申诉案，因伫自针对领土病毒疫苗了后出现筋膜无力、关节或者是身体会疼，严重人甚至无法度行路。 不过，卫福部审议小组判定两者无关系，互身心接受煎熬的家长无法度接受。为2017年拍官司到即马，去年最高行政法院判定3案胜诉，其中包含骗你的妈妈。这个病症呢是不会痊愈的，我们是要终身服药的。那如果严重一点，就是身心灵受创，真的很难坚持下去，真的。 最高行政法院要求卫福部重新审议，不过对当事人来讲，就算胜诉也亲像随成休败，因为卫福部说起要做好进行公平客观的中心，依然是一个问号。没想到当年这个审议小组的成员出来开记者会。
然后呛这个行政法院不懂医疗专业的时候，让我们怀疑这种脱序的行为会不会继续再发生。台湾老人连线批评，审议小组成员依然是共一批人，疾管所进行都无公开表示，鉴定结果有可能甲判定疫苗无关系，这是未信审判。小组的幕僚单位所以我们不能够去左右，或者甚至像刚刚几位提到说去下指导棋，说委员一定要判成是有关，还是一定是判成无关。卢义君表示，会依照判决见解，召集审议小组重新鉴定关联性。台湾老人连线呼吁卫福部修改自预防受害救济审议标准，放零救济，佮重新修订自预防者受害救济基金定收甲审议办法，检讨自预防者甲受害情形的分类范围。公视新闻采访报道。国民健康署按算今年开始要补助国中的查甫学生嘛通注公费的 HPV 疫苗。另外，即马是流感的季节，也毋过注流感疫苗的人数阁还未达到标准哦。台湾疫苗推动协会就选出去年一寡正重要的疫苗的新闻，那么做伙来关心。自2018年开始，政府就补助全台湾的查某国中学生会使注公费 HPV 疫苗。虽然查甫袂着子宫喙癌，但是 HPV 病毒也是会造成性传染病、菜花甲其他癌症的风险。国健署去年公布，为今年9月开始，也要补助国中查甫学生注公费 HPV 疫苗。这个政策也真做202410大疫苗新闻透明。HPV 不只跟子宫颈癌有关，它跟口颈部癌症有关系哈。而且更重要的是，你男生打了才能够间接保护女生。另外，即马寒是流感、新冠疫情的高峰期，但是疾管署统计，65岁以上时代有注公费流感疫苗的只有43.9%，比世界卫生组织的标准75%低真多。虽然倒手注流感、正手注新冠预防者口号，也是为10大疫苗新闻。在适逢今年新年开始跟这个农历春节到来哈，所以大家可能在这段期间都会有去出游啦，或是去聚会啊，这个活动非常多，所以我们想还是呼吁民众，尤其最近的这个流感疫情，不管是台湾还是各国，事实上都有急速上升的趋向。台湾疫苗推动协会理事长李炳英表示，真侪民众对注疫苗有误解，烦恼注疫苗会造成心肌塌、脑中风这款疾病。但是疫苗拢有通过安全测验，而且无注疫苗为着疾病所带来的健康风险，颠倒是更加悬。协会呼吁政府甲民间继续合作，推动疫苗普及，建立正确的预防医学的观念。记者龚李秀凯台北报道。昨小署伫边境查到5批日本甲韩国进口的草莓，有农药的残留哦，1200多公斤，全部拢提回去，还是毁掉。一粒一粒红果水的草莓，定定拢是真侪消费者爱买的水果。日本进口的草莓，伫咱台湾嘛真受欢迎。但是根据是药署初七公布的边境查验结果，有4批日本的草莓有农药残留。像成如牧业有限公司进口的沙甲草莓、福国甲草莓，甲丰兴农产进的另外一批沙甲草莓，也有甲和仙果进的库马摩多草莓，总共是629.6公斤的草莓无及格。食药署已经从112年6月1日起到今年的5月31日止，会针对日本抱怨的草莓在边境做监视查验，也就是100%每一批输入的日本草莓都要经过农药检测残留合格以后才可以输入。除了日本这4批草莓，阁有1批清河农产对韩国进口的草莓，嘛同款有验到农药残留，加起来拢总5批，要1210公斤，伫咧边境查到全部退运销毁。针对草莓要安怎洗食着可以安心的问题，农药所表示无建议民众用菜洗清洁剂，还是重做落去洗，上好要是用清水洗较安全。小苏打伊的效果最主要是讲一个迄个碱性的部分，会当甲一寡农药甲伊个酸碱平衡，把它平衡掉。但是毋是所有的农药拢是迄个酸性的啦，所以讲无建议讲佮加其他的物件啦。因为清洁剂有加减有掺一寡可能有一寡对环境无好的一寡迄个物质啦吼，所以讲阮是较建议讲用流动的清水吼，啊，甲用一个浸洗的动作。
农药所副研究员表示，像咱台湾种草黄定有被蜘蛛炭治病才会病虫害，所以农民定爱铺农药处理。建议民众在买的时，通经有生产履历、邮寄标章，也是生产对数的产品来买，食着较安心。不过，因为台湾草黄大出的时间较晚，所以即阵啊进口的需求真大。是药师表示，伫咧边境会针对日本、韩国进口的草黄继续加强查验。记者卢尚如、郑俊尧台北报道。新北市伫2023年底一个高中生伫学校防台视，针对校园安全，教育部表示讲，拍算要补助高中来设学务能力，也是讲补助高中设副组组长这两种方案，会当互学校来选择使用哦。也毋过有教师团体是认为，应该爱设专业的校安人员，才是解决问题的办法。前年底，新北市发生高中生杀人的案件，校园安全帮派入校引起关注。教育部修订校园安全检查制度，修正辅导甲管教办法注意事项，提供辅导管教办法参考范本。不过有高中的校长讲，要找人做新辅组长是真困难，大部分也是交代理老师来检验。谁敢去碰这一块？我如果能够不碰，是不是尽量不碰？所以我们现在很担心另外一件事情，有个名词叫做现代放牛班。老师们就是我就上课，上完课我就走了，你睡你的。专心教学，莫卡别项代志。生活辅导和袂少老师唔敢做。专教总讲，管教甲校安是无共款的任务，无应该搁交老师兼生活辅导。强烈建议安排人员来专门负责校园安全。它就是牵扯到非常专业的各方面的一个危机的一个处理，包括一些校园安全等等的，所以要有专任的人员。教育部表示，讲目前规划补助高中增加学务能力，也有补助高中设置副组长两种方案，交地方政府看学校的需求甲规模来选择运用。全部国中60%以上的学校，目前只有40所，占全部国中的4%，这样也是不足的。我们认为教育部说全面支持是含假的。增加的人力应该要有完全的职训之外，还要有比较多的前辈来传承他一些实务上的经验。是如学讲，不管是副组长也是学务能力，拢爱有够了解新的法规，对学校爱有够熟悉，嘛爱互因有够的空间去应对状况，安尼才会当应对目前教育现场遇到的问题。公视新闻综合报道。台中市有民众伫真出名的电商平台买一台台湾品牌的浸卡机器，也毋过伊所发现讲收到的物件甲广告顶头的物件无同，佫是中国制造的。后来去到原厂确定才发现讲伊互骗咯。消保官是表示讲，这个电商平台得爱负责，消费者是当来提出申诉。甲卡弄入去桶仔内面，搁再盖一块布，开机3分钟后就当感受到烧度。台中阳县市指控顶个月20日，伫正出名的电商平台买一台台湾在地品牌远红外线浸卡机，物件收到了后，才发现讲是中国货，即外形大小完全无同款。甲本地厂商反映了后，才发现讲甲机器互骗去啊。外包装也是简体字，所以我就觉得很奇怪。然后一打开来看，我就有特别注意，它里面也都是简体字的包装跟说明书，然后插头也是完全跟台湾的不能使用的，电压也是不一样的。详细甲看，台湾正版的是40公分悬，卖4228，假货只有25公分。这纸箱仔外口佫写简体字，插头也毋是台湾规格，根本就无法度使用，佫共卖4232块。原厂的业者是强调，已经和这电商平台合作10年啊。这诈骗的业者因的网页是直接偷摕原厂官方网站顶头的图片、文字，还有专利证书。这部分要由电商平台来把关。那这款的行为已经严重影响到因的商誉。他有把证书号码跟检验字号全部都列上去，甚至还写原厂保固，然后也写原厂出货。那这个部分应该是要由某某去把关，某店家的厂商部分，不是应该由我们这边受害厂商来去把关。收到商品之后，要尽速核对商品的包装跟网页的标示是否相符。如果发现不相符，可以尽快跟卖家要求退货退款。
哄骗的消费者含冤抢业者当咧含电商平台直接讨赔偿，结果进前平台业者拢无回应。消保官也讲，电商平台虽然毋是商品制造或者是输入者，也着爱担起消费争议责任，建立把关的机制。消费者收到商品会当注意敢是有商品检验的标头，若准无会当甲卖的人要求退货退钱，若准有证据会当甲消费者服务中心提出申诉。公司新闻综合报道。高屏溪溪边哦，最近有一个遥控车的车场是开150万征收完成了，嘛搁开放。也毋过民意代表是质疑讲，市政府是用地水的预算来征收这个赛车场哦，市政府冇做出回应。国内大遥控车等完设甲考验玩家的技术，这是高屏溪高滩地万代800遥控车场征收进前的状况。去年底高雄开150万预算翻修，所引起民代不满。这期使用的是地水预算，恐惊互旧历经洪灾痛苦的民众无得接受。它的本责是治水，它却拿来整修遥控赛车场。很多人民的防水闸门的补助的经费，到现在都没有拿到。场地伫高滩地茂民大会勘过，争取要甲当地设置新众朋友的运动设施所互拒绝。如今开始征收嘛，互民大质疑是两套标准。当时这个运发局跟水利局都认为是不可行的，可能因为这个下大雨，河道的改变就会损坏设施。后来呢，这个计划就无疾而终。我们这一次只是针对铺面去做一些全面的翻新。那这一个部分也经过第7核专分署的核可，然后不影响防洪排水。市府回应征收经费是区域排水相关费用甲设施维护费，毋是干那地水，工程嘛是伫个风台来进前的规划好。因为就只有这边可以玩，对啊。假日人你到一般公园就也怕撞到其他小朋友啊、宠物啊，还是路人。有民众讲，场地伫个旧年山土风台了后，规个涂骹拢黄土，确实有翻修的必要。这嘛是台南以南的县市唯一一个适合的场地。大家若假日拢有真侪跨县市的人来到这，无认为使用的效率伤过低。公司新闻王刘婷丹香港报道。来看台东县海华山尾的乱山，甲中央山尾的海端乡哦，两大梅花拢会大开，也毋过因为进前风台影响，乱山因为位伫山方面，梅仔树是无受到影响，所以今年哦梅仔应该当大丰收。也毋过海端乡是位伫正方面哦，今年的收成恐惊会无介理想。台东县海端乡南海公路顶挂梅花即马开花咯，未少过路的民众拢会停落来欣赏。毋过其实这是海端乡第3摆梅花开花，因为去年年底连续2个风台，海端乡的梅树受损严重，花风不如以前。有被风吹过的，所以其实有些花就是我都说是梅花3弄，那这一次就是第3弄。毋过，伫海华山尾北方面的延平乡乱山山区，农民种的梅树每一丛拢开满啊，而且开甲真水。农民讲，帅气，抑个冷风过境，愈冷开愈紧，1月中就可能花期结束，开始结梅啊。今年可能是丰收一年。今年开的花是算是正常的，还是有提早？正常开。没有像以往就是从12月底开到2月。台东农改场表示，海端甲乱山的梅花开的状况无同，确实是受去年风台影响。毋过，伫2月了后的结果期，农民爱洗一寸雨做好排水，才袂收成阁受损害。最盛花期的气候条件，如果说这一波的寒流是属于干冷的话，那可能就稍微好一点。那如果说那个雨下的比较大，那可能就也会受影响。台东县种梅树有500多公顷，过去3年收成拢受天气影响，产量减少。毋过今年乱山地区农民望会丰收，毋过也开始烦恼找无工人来挽梅啊，已经咧找找工人。公司新闻采访报道。特别过年咯，未少人拢开始在摒扫，环境部是提醒民众一寡高压罐的垃圾，就爱回收哦，避免爆炸。清洁队过年前后，嘛拢会加班来收垃圾。环境部嘛爱民众哦，就唔通包红包给清洁队员。一大堆无人要爱的大顶碰床，互人在甲焚化炉破碎。逐当过年，民众大摒扫，各地清洁人员上无闲，爱收大型家具，搁爱加班收垃圾。环境部提醒民众，过年期间常在发生民众体贴清洁人员，感觉因真辛苦，就拆红包给因。环境部呼吁民众千万唔通安尼做。每一年都有回报，这个民众要交给
递给那个清洁队，那清洁队员原则上都会拒收，这已经宣导很久。那有一些民众非常热情，可能车开走了，他还丢上去。为着要保持环境品质，环境部嘛建议民众统一把过年要烧的金纸用塑胶袋啊包起来。各地环保局拢有专门载金纸的车，甲民众要烧予祖先提供的金纸包登去焚化炉专炉专烧。我们集中烧到底是有很多量还没有收集到，还是说这个民众他的焚烧量已经减少？这个我们还是要比较看长期的趋势来看。不过以目前看起来，确实整体焚烧纸钱的这个量有缓慢的在下降当中。要拿过年收垃圾的时间，环境部表示，原则上各地拢是对伫9暝下晡开始到初3暂停收垃圾。不过准确的时间嘛是要请民众到各地环保局网站去查，嘛提醒民众一定要照实做好垃圾的分类，避免造成清洁员的负担。记者阿双柯敏哲台北报道。来看云林县的环保局，甲一寡废料变做是文创商品，是个真受到欢迎。咱做伙来看卖。小盆栽种上多肉植物，放在办公室看水，各种真古锥造型的扩香石，互人看到心情会当放轻松。其实这些产品都是以焚化再生燃料，经过石化水洗等定熟所制作的文创小物。就是特别就是把焚化再生燃料，然后就是增加那个去化管道，然后把它做成香氛石，让这部分也是说加大的，就是说推广的管道，让民众可以了解说焚化再生燃料有其他更多的用途，让它资源再利用。那拿到这些小物，包括说这个盆栽，可以它做有那个绿色植物的那个心情，其实是对大家在工作上以及在环境上更友善。云林县环保局表示，县内委托外县市焚烧粪扫，为105年开始，每1公吨的粪扫需要运转来1.8吨的再生燃料，互社区内各机关办理公共工程时，会当来充分利用。目前起化率已经达到98%。目前为止呢，那我们这几年总计已经回运了大约是将近30万吨。那这些年我们透过这个不断的资源循环的一个推动呢，希望让民众能够了解到，其实这样子的废弃物呢，它经过再利用的处理之后，是可以成为产品。环保局就讲，再生燃料经过真侪定序处理，后续要做成产品前，该经过真侪届检测，以确保品质稳定性。希望除了推动公用工程的燃料使用，卖当让民众熟悉焚化再生燃料以及应用，创造永续循环的新生活。公视新闻王宇雄为您报道。乌白切是台湾上传统的好滋味。新北市政府嘛举办头一届新北乌白切的比赛，要来推出在地好食米甲店家，咱嘛做伙来评判。面档仔的玻璃肚汤，满满的脆皮肉，猪尾猪头皮。台湾的民众若是去小食摊食饭，有当时拢会习惯切一盘卤味来配，有时阵会请头家随意看有啥就切啥，所以也号做乌白切。乌白切店头家也分享乌白切上有台湾味的食法，就是甲食材烫过。配姜丝、温酱了解，这是老一辈上传统的食法，今卖少年人也真介意。如果老一辈的话，就是说倒瓜子一个，然后脆皮巴一个，然后那个舌头来一个安呢这样子。因为以前比较没有什么特别的菜，所以就会在节庆的时候可能会特别去吃这种东西，因为肉类比较少。对，可是现在就比较普遍化了。为着要推广这项传统滋味，新北市办理第1届的新北乌白切大赛。新北市经发局表示，较早的人生活较无好过，无啥物机会食大鱼大肉，毋则有乌白切，甲动物的各种部位器官切做小菜，亲像猪心、猪肝、猪头肉等等。有当时请头家乌白切一盘，也代表是一种互相信任的关系。这个乌白切呢，其实就是很亲民的。什么都好，其实就是讲你凊彩头家我食了一个米粉汤，你凊彩给我切一寡小菜就乌白切其实呢，这个也是代表对老板的信任度啦经发局讲，乌白切这项传统小食是台湾社会早期到今传统的滋味，代表大家食食气质，也体现人甲人之间的人情味。除了传统的食法，也有把这寡食材加入烹内底的创新做法。希望透过比赛，由新北的店家做伙丰富台湾的乌白切，用台湾猪肉这款好滋味，和乌白切这款传统食食，看互更较侪人知。记者张家嘅谢桂玲台北报道。
中山大海团队最近做出一款1分钟可当来验出年牛的金马量的机器，农民嘛当透过网络来监控，提升产年量。这个细细粒啊，四角形，大概敢若手部大的白色鸭仔，是中山大学的研究团队针对灵牛养殖所研发的肌酸酐检测仪。透过这块晶片，只要1分钟就会当测出灵牛的肌肉量，让农民不管是知影这只牛爱如何调整照顾的方式，提供灵牛所需要的营养分，会当增加1成的产龄率。让这一般泌乳期之后，整个牛会瘦到非常的瘦。所以我们要让它再受孕是很困难的事情。那它的泌乳期可以延长，那所以它赚的会更多。然后可以知道说它的产乳量，那它的健康状况，然后以维持我们牧场比较好的营运。所以对于有比较新的科技这些东西，我们当然都是会乐见其成。研究团队指出，新的检测会当延长灵牛的产龄期。以咱全国目前大约5万只灵牛来估算，有机会会当创造出41亿的收益。不过，咱国内灵牛产业即摆将要面对的是开放纽西兰进口牛奶。云林县灵牛生产合作社认为，对市场介绍一定有冲击。大家拢会感觉讲，阮若饲料更较好的时阵，咱的饮品的品质会用互大家知影。大家若用拢会用去啉咱国产的牛奶的时阵，当然对咱的影响会更加上低安尼。就算有进口牛奶要来竞争市场，农民也是认为，只要提升咱的养殖技术，将品质顾好，咱国产的牛奶也是有竞争性。记者柯家如、柯昭阳采访报道。下晡晡的天气，咱来看各县市详细资料。北部地区上低16度，上悬19度；中部地区上低15度，上悬22度。南部地区上低18度，上悬25度；东部地区上低17度，上悬22度；外岛地区上低12度，上悬18度。感谢观众朋友收看今仔的报新闻，我是陈淑君，明仔载同一个时间咱再会。公司台语台拜六暗时11点来看暗公照电。